我们在玩耍之前一定要注意几点呢？一是要对我们的电池先充满电，如果说电池电量不足，会直接导致飞机飞不起来的。第二就是要找一个宽阔的场地，像这样子，尽量没有树木、河流房屋这些方便捡回来的地方最好。像小区的楼下马路边这些都是不可以的第三就是我们小朋友玩耍一定要在父母的陪同指导下面来操作玩耍。第四，我们新手一定不要飞得太高太远。如果说新手刚开始飞得太高太远的话，就会很容易丢失的。好了，我们先来说一下手抛起飞吧，因为手抛起飞更加的简单。手抛起飞，我们先确认这个拨杆在中间的位置，也就是6G 模式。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左手推动油门，推到80%左右，右手的这个摇杆我们往下拉这个时候飞机就可以飞起来的。我们现在来试一下推动油门推到80%飞出去之后，我们右手就往下拉这个时候飞机就可以快速往上升的。现在是6G 飞行模式，左手我们控制飞机的动力，越往上推，飞机的动力越强，飞机也就飞得越高。往下松飞机就往下降。还可以控制飞机的左掉头，右掉头，右手控制飞机的上升往下拉，往上推下降，还可以控制飞机的左侧飞，右侧飞，在6G 模式下，我们也可以做出翻滚特技的。我们点一下左上角的这个按键，油门给它加到最大，然后右手就往右掰，飞机做出右横滚。点一下，我们往左掰，可以做出左横滚。点一下，油门加到最大，往下拉，飞机做出后空翻。现在是6G 模式，我们现在切换到3D 模式转过来，往下扳。3D 模式下，我们左手的这个方向摇杆是一样的，操作方法是一样的注意这个模式下，我们新手一定要等飞机飞高一点之后，我们再尝试。右手的这个摇杆，我们控制飞机的飞行姿态注意这个时候这个方向摇杆我们不能一次性打得太多，如果打得太多，它就变成了做特技了。往下拉飞机往后翻你这样子，那就一直往后空翻。好，现在往前飞往下拉一点，飞机现在进入倒飞。往下拉一点，飞机正过来了。往下拉，机身倒过来了，倒过来了之后，注意方向是反的。往下拉，机身都正过来了，一直可以这样子掰住，飞机一直做出横滚特技。飞行姿态完全由玩家自己掌控的。当我们飞高了之后，任何模式下我们都可以完全的松开双手，这样子，飞机这个时候进入落叶飘，快速的往下降。当它下降一定的高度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给它切换一个模式调整让飞机飞回来。飞回来，像这种草坪，我们可以直接降落在草坪的注意大家在飞回来的时候，一定要速度慢一点左手控制动力，右手控制方向好了。